天我在那个。阿里山蜥蜴。是不是？就是早上从那个山上抓下来。然后说二影他是没有穿皮鞋的啦，对啊。想啊，是不是？我要做包包、哦。鳄鱼皮烤好吃吗？不好吃，咬不动。咬不动，那为什么要那个？保留它的水分。它的水分会保留在。鳄鱼结婚了，叮当。叮当。但是我觉得上次之前那个烤猪比较。好吃，而且现在很多人哈，在那夜市还是什么学民这样，他们烤的不好吃，他们要割这样烤就不好吃，烤太快了，他们赶熟，你们是慢慢烤哦，烤到油的时候都融掉，然后剩下来都很好吃，皮又脆，他们那样烤让我吃起来都。吃了再这么养，明年就可以烤了。
下面的那个对不对？他说叫我停在外面。对啊，在台中啊。哎，小心呢、欸！我真的不知道哎。小心呢、欸！麻烦你们来一下，因为他们本来是机器室的，没有在那个。阿弟无啊，无用写来看。写了，哎呀，写了。啊，好像没有。真的吗？最后。人人都拿来用，每个都是从那边回收，好了，干净的，都是辣妹，招待一下，走啊，随便你。你有吃吗？阿美啊，那个是什么？鸡。来来来，照看看。
钢铁哈。过来。谢谢姐姐。好了啊、哦。来来来，螃蟹螃蟹。右边边，你这边出单了呀？哎，右边够。你这边出单，对，那边要啥？哈哈。谢老板。